大咖谈心，布置聊芯片，软件咋突围，材料咋突破，装备咋创新，还有汽车新能源怎么向前冲？电子产业链的每一环，听大咖讲透背后门道。你用的网速越来越快 ，AI 算力更是每年翻倍，但是传统的电信号互联已经快跑不动了，怎么办呢？答案是硅光。硅光这个概念诞生了大概20多年，直到这2年，800G 1.6T 的光模块被 AI 数据中心疯抢 ，CPU 成为热词，硅光才终于从实验室站到了舞台中央。本期芯片揭秘大咖谈心对话卢西道的总裁曹如平博士。他所在的公司半年多前被国内的 EDA 上市公司广义 V 收购，正处在融合的关键期。本次交流，他将从工具厂商的一线视角拆解硅光如何从备选方案跃升为 AI 算力互联的刚需基建，首次设计机成功的背后究竟有哪些硬核技术支撑，以及全产业链协同还差哪几个关键拼图。话不多说，精彩播客现在开始。欢迎大家关注芯片揭秘，我是主播幻石。被你们喊了很久的鲁西大的专访终于来了。现在坐在我旁边的呢，就是鲁西大的总裁曹如平曹博士。那么请曹总给我们打个招呼吧。各位观众大家好，主持人好。曹博士真的是，我看了你的履历，我又看你这个从业的东西，我觉得很羡慕，因为我们某种意义上都是80后，都是享受了这波国际化的趋势了。先给大家讲一个科普的问题吧，因为很多人都是感觉对光是一种很神秘很向往的，然后你又是做工具的公司，那么我想问你一下，你们这个做光的开发工具和我们传统的这个 EDA 的工具有什么差异呢？或者说从技术理念上，或者是产品还有学的知识背景上面会差别非常大吗？首先光子和电子是非常不同的哈。从我们这个光子集成芯片来讲，我们实际上用到的这个光子的特性，比如说我们看的是它的幅度，看的是它的相位，看的是它的偏振，那和传统的电子芯片里面看电压、电流是很不一样的。那这个就带来在我们的各个设计的层级上，比如说我们在做硅光元器件级的设计上，还有从我们的系统级的设计上，还有到我们的验证的这些步骤上，都会非常不同。举几个例子来说，比如说器件设计上，我们涉及到的是需要设计弯曲的波导，我们需要有这样的偏节，比如说去调制它这个波导中的信号的传输的状态。那这个和电子当中就非常不同，我们需要的仿真器，那我们需要画版图的工具，那就是完全不一样的。系统仿真上来讲，比如说刚才也说到了，我们需要去看这个硅光信号的波长，看它的幅度，看它的相位，看它的偏振。所以系统仿真的层级的话，我们用到的仿真工具也不一样。那到最后的验证的话，那相当于是说我们需要验证它的版图，物理层级的这个设计工具产生出来的这个版图，还有我们的仿真工具从器件级的到系统级的仿真，那它验证的这些物理量也不同。所以我们的工具上来讲的话，会和传统的电子工具会不一样。感觉整个理念上面都是有些差距的。对对对，当然我们也会借鉴到说 EDA 当中的很多方法论，比如说刚才有不同的设计的抽象层级，那对应的设计还有对应的这个验证的方法。其实从方法论上来说，我们实际上一个是需要去借鉴我们这个 EDA 当中的方法论，另外也要和我们 EDA 的生态去做融合，包括我们数据库的格式，包括我们软件的接口等等。后面也会涉及到光电芯片融合的这样的一个设计，所以我们在 EDA 的这个流程上既学习，然后又要融合。理解理解，其实我感觉你们要思考的维度还是更好的怎么跟电进行融合。那么我从您个人的角度上想问个问题啊，因为我看前面也说了，你是比较国际化的履历，以前在法国读书，后面又毕业了之后加入了 Mentor 这家全球前3的这个 EDA 大厂。为什么想的会去一家中国话来说叫小微企业鲁西达这样的公司去做业务，而且一做还做的是光相关的，这个职业选择是你看到了这个10几年之后的这个行业吗？我想问的是怎么能这么预判？对对，可能是就是这个行业真的是在我开始选择这个研究方向的时候，当时是电子芯片走向了摩尔定律的极限，
所以有几个方向。其实当时看到已经成功的是 MEMS 这个行业，就是把这个传统的这个机械系统搬移到芯片上来。也当时这个行业已经取得了成功了，或者说已经变成一个很成熟的行业。再看还有一个选项就是把比如说光纤系统，把传统上的这些分离的光器件去集成到芯片上，那实际上逻辑上也是一样的，就是把分离的一个巨型的系统去把它放在用我们就是半导体平面的工艺可以做大量的这个制造。所以当时认为这是一个有可能可以复制像 MEMS 这样子的行业成功的一个方向，所以我就选择了硅光。这个是当时一个但 MEMS 这条路走过来其实蛮艰辛的，对，设备啊，什么硅光也材料，是，硅光也很理解。对，这硅光也是挺艰辛的，可以说去年可能大家都在说是硅光量产的元年，那其实是在10几20年前刚刚起头的时候，大家希望说有这么一个爆发的时间，但是也看不到到底是哪一天会爆发。那在去年的时候可以看到硅光在数据中心、算力中心有了大规模的应用，然后我们都很开心。终于等到了这对，样的一终于等到了。个历史的转折点，对，从研究到小试，终于到了一个批量化的市场导入的实现。对，没错，没错。当时你们预想到会是数据中心这个场景吗？以前在做的时候有想过？当时我们看的路线图就是硅光会渐渐地取代铜缆，那铜缆它可能是存在于数据中心间的，可能是存在于板级间的，甚至是存在于芯片间的，或者是存在于同一个芯片上的电荷光器件的。那这是一个当时提出的路线图。那现在我们已经看到了硅光已经移到了甚至是到芯片间，包括目前比较火的像 CPO、OIO 已经是把光移到了就是作为芯片间的这样一个互联，甚至是芯片上的互联。所以说这个是照着当时的一种预言在发展，只不过是说当时就大家在辛苦做科研的时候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发生。那现在看来确实在一步一步发生。这个感觉我觉得你们经历了这个过程，应该感受会更加直接。那么我也想再问一下曹博，因为大家最近都在谈光模块，尤其什么800G、1.6T 都是讲这样的传输速率。那么我也想问问，从你们参与到一线的这个视角上来看，目前来说，我们的光芯片的这个搭建是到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程度了？给我们分享一下。您刚才也说到了，其实 MEMS 在这个整条产业链上，实际上是经历了非常多的坎坷，走到这一步，就现在能够大规模量产。那硅光实际上也是在经历这样子的一个类似的一个经历吧。就比如说我们硅光工艺平台，实际上大家还是各有特色。我们的硅光设计的芯片企业，实际上是需要在工艺上做大量的定制，投下去非常多的投入，去把这个工艺给磨出来。那我们现在走到今天这一步的话，我们看到行业当中开始说有一些非常成熟的工艺厂了。那作为我们工具提供方的话，也正在致力于提供这个可靠成熟的 PDK。那这个 PDK 可以包含已经确认已知性能的硅光元器件，还有能够准确预测它的良率、性能的这些模型。那实际上有了这一些之后，我们这个产业会进入到一个比较成熟的阶段。那我们硅光的 Fabless 可以利用现在硅光成熟的工艺，还有成熟的 PDK 去直接做它的硅光芯片的设计。那所以说现在这个硅芯片的量产的体系，你觉得已经完善了吗？还是说在完善的路上？还是在完善的路上。跟 EDA 跟 IC 相比的话，实际上还是说定制的层级是非常非常基础的，还是在工艺层面在做定制。那我们软件上来讲的话，我们希望是说把这个软件的这一套体系和我们工艺的体系做一个隔离。那这样的一个好处是说，我们可以把设计流程上的一些逻辑抽离出来，包括我们的硅光器件的这些设计模型等等，我们是有一套专门的方法论。那不管我们的工艺，甚至是切换平台的，包括硅光，包括磷化铟，包括薄膜铌酸锂，其实这些平台不一样，但是在我们的软件当中，这些设计方法论是不变的。听音频时总觉得云里雾里，专业术语像天书，别慌，关注公众号芯片揭秘，文章已经上线，配合音频使用效果更佳。要是还有疑问，尽管留言，我们请大咖来解答。实际上我们目前看到硅光 Fabless 客户在做非常多的工艺定制化，那其实这是一个
做产品差异化的一个优势。但是目前来看的话，数据中心、算力中心对硅光模块的需求非常大，而且需求非常的紧迫。那我们希望说能够帮助我们的这些硅光 Fabless 公司能够缩短他们产品上市周期，所以说我们就需要更多的成熟的 PDK、成熟的这个工艺的能力。那希望说 Fabless 能够减少它在开发这个产品当中对一些基础的物理的共性的一些技术基础投入。那我们可以帮助客户来把这个硅光的芯片快速的推向量产。其实节省它时间，让它快速把产品做出来，肯定是每家企业都是特别渴求的点。那么我们现在都在谈 AI 设计自动化，那我不知道在你们硅光的这个板块里边有没有可能用到这样的理念，或者说有没有这种功能开发的可能性？对，实际上从10多年前开发的初衷就是帮助我们的用户首次设计即成功的这样一个理念。所以从各个层面上，包括我们整条从设计到生产到测试到数据分析，然后返回这个设计的流程当中，我们高度使用自动化。另外就是我们通过使用仿真工具来帮助说能够预测到最后我们生产出来的芯片能够和我们的设计初衷来吻合。另外还有验证工具也是保障我们的芯片是可制造的，然后是可以和设计初衷是吻合的。所以我们在做点工具还有做整个自动化流程的过程当中，都会考虑到我们的这个愿景，就是说帮助我们的硅光设计用户来做到首次设计即成功的这样一个理念。哎，你们会不会觉得自己给客户的预期太高了？首次设计即成功，就相当于一次流片就成功，听起来是对，不太现实的事儿。最近英特尔的 CEO 好像是说了，如果第2次流片失败就要解雇。对，我听说了，就是标题写的就是说，如果反复流片就应该把它开掉。对，我们可以预防，或者说我担心的是，客户如果用你们的东西没有实现，你们会不会有压力啊？对，当然了，也是不是你们也接到了很多客户流片失败了回来找你们救火的这种消息？有这样的案例吗？首先我们看到说早期的有一批用户，他们会回过来跟我们说，用 Ipkiss 我们的软件名字叫做 Ipkiss 画出来的版图会非常好看。那其实其中隐含的意思就是说，它其实通过了就是 DRC 的就设计规则检查是非常快的。相比于其他传统的或者手搓的一些工具，或者说 EDA 移植过来的工具来讲，用我们的 Ipkiss 软件，通过它的仿真，通过它的版图，通过它的验证工具制作出来的这个芯片，其实实际上是可以更高效的完成这个工作的。然后目前的话，我们还有已经推出的这个新的 DRC 工具，能够快速的检查在设计的阶段，已经能够把一些设计规则上的一些错误给排除掉。另外，我们马上要推出 LBS 的工具，是完全针对于硅光这个需求，不是说我们从 EDA 的这些工具套用过来，会发现有非常多错配的一些需求。那我们是从硅光的需求出发，定了这样一个 LBS 的工具。所以说这个是可以帮助设计团队避免掉许多非常昂贵的设计失败的。蛮好的，我觉得让他们花点小钱，可能以后流片的费用省下来，而且时间能省下来，这是更重要的。那么我还想问一个问题，现在国内也好，全球也好，光的这个产线的工艺都不是很成熟，大部分都在探索。那么我想问，就是在这种情况下，标准不大一致，你们作为一个工具服务厂商来说，怎么去匹配这么多的不同标准？然后你觉得以后趋势会像硅一样，会统一这个工艺标准吗？然后如果是继续是这种不统一的标准，你们怎么配合这么多厂商？对，就刚才也简单聊到这个话题，实际上我们在工具设计的时候会考虑和 EDA 的这个生态融合，学习他们的这个设计的逻辑。那 EDA 这个我们看到硅光这个行业的发展，后面会是个光电融合，就是把光和电紧密融合起来，当中要考虑到光和电的协同设计，协同仿真。所以在做我们这个包括工具的数据库的一些格式，包括我们软件的接口，其实我们都在考虑会和电的这个生态紧密融合起来，这个是确定的一个趋势。然后不同的设计的这个工艺平台的话，刚才也提到了嘛，会有比如说硅光的，会有新材料的，像薄膜铌酸锂这些生态进来。但是同样的，其实它在设计上的一些理念上，
方法逻辑上，其实还是与 EDA 的这个方法论是一致的。非常清楚了。所以其实你们并不觉得标准会有那么多的千差万别，还是有章可循对，的。没错，没错。哦，对，我再问一个，替我们广大网友问个问题：你们作为一家比利时背景的公司和管理微这个联姻之后啊，我不知道这个半年多时间感受如何，大家融合的怎么样？第二个就是我不知道文化，就毕竟我觉得一个欧洲的文化，一个中国的文化，尤其中国的文化又比较卷啊。我们比较努力，我们叫勤劳文化。对，这个冲突怎么样？就是从你的感受如何？对，可能卷翻译过来是，就是说中国的企业可能对这个市场的需求的敏锐度非常高，产品迭代的速度会非常快。那欧洲企业的话，做一个欧洲小而美的企业的可能是代表之一吧。Lucida 实际上是一个长跑的思维，然后我们做这样一个技术的产品，尤其是在过去的10多年，硅光还是一个在研究领域的一个技术吧，实际上它需要非常高的专注度，然后需要非常严谨的态度。那实际上和中国的这个企业的风格或者说会有不一致，但是是一个很好的互补。所以我们可以以一个比较扎实的技术基础，然后配合上广利微我们在本土的市场的这样一个敏锐度和快速开发和迭代这样的速度，希望能够两者取长补短。我感觉你们还应该是痛苦并快乐着。快乐的卷着。没办法，现在时代发展太快了，这一波光的速度确实，我觉得全球范围也都是这样，国际大厂也是这样。所以我还想问问这个曹博给我们讲一个关于未来预期的问题，因为确实现在 1.6T 啊，像这种，我感觉2026年，我不知道你怎么看，我感觉特别像我们普通大众关于光的这个商用元年的这种感觉，忽然一时间大家都在聊光，对，不在光里就感觉自己是落后的。所以我要努力的这个靠近你，然后感觉到光的感觉。我们一起站在光里。对，所以我想问的问题是你估计这个未来2到3年，像你们作为这种工具厂商来说，看到的视角，你觉得什么会成为你们这个产业环节的一个发展的瓶颈？然后你们可能会想用什么方法去突破它？就是站在你们自己的事业上，有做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蓝图去迎合这波热潮没有？我觉得作为硅光来讲的话，你前面也提到了说会有非常多的新的工艺平台，会有不一样的技术会结合到一块儿。实际上，在这个集成光子或者说硅光的这个行业里边，产业上的协同，尤其是像硅光工艺厂、软件供应商，还有我们的这个设计企业，还有到下游的各个单位，需要紧密的配合来把这个产业链去打通。那不会出现说我设计出来的芯片没法生产，或者说我生产出来的芯片没法测试、没法封装。其实这个是最大的问题。我觉得在每一个点上，大家都有非常多的经验去把一个事情，把我们的芯片可以仿真好、设计好，但是它不一定能在工艺厂上具体做生产。然后我生产出来之后，它可能需要有一堆的封装和测试的需求，包括现在先进封装与其他材料平台的这样一个结合。那其实它也要在这个设计之初也会考虑到这些需求。那所以说在这个产业链上，大家做协同，一个是人与人之间需要有这个配合，然后我们也希望从工具的角度上，用自动化去解决就是各个产业链上的环节点。所以我觉得这是在硅光的这个产业上比较需要解决的一个瓶颈吧。所以这个瓶颈听起来还是一个比较普遍会遇到的一个问题，海外有更好的解决办法吗？一方面是从就是我们作为软件工具商是以这个自动化，然后我们去贡献这个生态系统的建设的方式，但还有很多层面的协调，例如像海外其实他们有一些学界层面的研究所和这个产业层面的联盟，都会把产业链上的各个环节的供应商或者说价值提供者去把它聚到一起。一起来探讨这个标准如何去互相沟通信息，如何对齐信息，然后把这个从设计到制造，然后到先进封装、封装测试这些链条全部打通的这样的一个目标吧。所以其实大家做的这个事情，基本上都是差不多的一个阶段。所以可以，我通过跟您聊天，我觉得好像
中国在光的这个板块并没有落后太多。对，甚至我们在某一些点上是国际领先的，包括我们现在国内有很多 Fabless 的设计企业能够做到国际领先，也有很多是我们的客户，我们也感觉到非常自豪。就是我们终于见证了，可能在另外一个传输的介质的时候，我们又变得不那么要追赶的那么辛苦了。对，我们走出了一条有差异化然后领先的道路。好的，谢谢曹博士跟我们的分享。我们觉得鲁西大的积累，还有包括鲁西大未来的这个关于光的这个预判，我觉得你们还已经非常形成了自己的一个章和打法，应该也是在这一波有了先机啊，先发优势。好，谢谢。拆逻辑，判趋势，大咖谈心播客栏目每周6更新，期待与您一起读懂电子世界的现在与未来。栏目制作方芯片揭秘是科技行业深度赋能平台，连接10万家行业从业者，欢迎与我们取得联系，共创国潮新生态。